大家都知道我是一名 FPS 十年老兵玩家，目标是品尝遍天下所有的射击类游戏。而今天给大家介绍这款游戏是就连我这样的老兵玩家品尝过后都难以忘怀的苏打车游戏暗区突围。当初关注到暗区这款游戏是因为它高质量的 CG， 出于好奇心就去试玩了一下。不得不说暗区的画面在我认识的 FPS 游戏里面算得上是比较好的了，地图细节和画面细节都特别还原，比如象征新手村的农场地图，光影和草地细节做得特别到位。那么既然是一款 FPS 游戏，枪械在很多程度上决定了游戏的好坏。我敢说暗区的枪械模型是做得很到位的，就像我喜欢用的 AK-47N， 贴图、铁锈和光泽细节还有枪声都很贴合现实，改枪系统也十分完善，配件多样齐全，改枪自由度也很高。暗区的搜打车玩法很好理解，在局内搜索或淘汰玩家获得物资，成功撤离就能换钱购买装备。整体游玩下来，我个人感觉暗区暴力挺高的，摸金机制也做得很完善。暗区的经济系统表现一直都十分稳定，装备物价合理，不会出现物价离谱膨胀的情况，玩家完全不用担心一局游戏下来投入大于收入，自己反而亏了。反观其他搜打车同类游戏号称高爆率，但辛辛苦苦一局下来赚的钱还不够起下一局的三件套，可见经济系统的稳定在摸金游戏的重要性。这次对局下来咱们收获颇丰，想想看用这些道具交换更强大的装备护具，明天的我将身穿豪华装备昂首挺胸的去拿最贵的保险箱，我都不敢想我得有多帅。暗区的多样化游戏机制，你可以只搜不打，也可以只打不搜。我可以说无论是什么路数的玩家在暗区都能找到自己的一席之地。最近新出的不掉落道具模式和独狼模式，对喜欢单排的玩家来说单排玩家直接狂喜，对新手来说不掉落的模式也更加的友好。总而言之，暗区的环境在摸金游戏里算是挺好的，完整的摸金机制、高自由度的枪械改装系统、高写实的精良画质和高沉浸的游玩体验，构成了目前搜打车的集大成之作。体验了几局下来，暗区确实是我进入到现在相对来说好上手、体验感比较好的搜打车游戏。暗区的 PC 版本近期也将开启测试，画质更好，打枪的体验更真实，强烈推荐小伙伴也赶紧预约哦，跟我一起战场上见。